20岁的我嫁给了一个80岁的老头，他富得流油，一生未娶，无儿无女，也不知道他怎么老树开花，突然决定要娶我，我乐滋滋就嫁了。嫁了没几天他就挂了，我完美继承亿万家产。可是，在很多年之后，当我得知真相时，我泣不成声。乔健美，20岁的小姑娘嫁给80岁的老头，真是老树开花。什么开花？这是奔着遗产去的。谁不知道沈家富得流银？诗诗，这是你梦想中的婚礼，开心吗？当然开心。沈先生，这可是所有女人的梦想，我这辈子都没这么风光过。早点休息吧，我不打扰你了。你也保重身体，晚安。老头子倒是识趣，这偌大的庄园，往后可全是我一个人的天下了。夫人，沈先生因心脏病发，已经在半小时前平静地走了。怎么会这么快？沈先生，您走得太突然了。夫人请节哀，沈先生生前唯一的心愿就是将亿万家产全部留给您，请签字吧。沈先生，您走好，我会替您守好这亿万家财的。完了，我还没开始享受人生，难道就这样死了吗？大胆狂徒，敢惹你姑奶奶！诈尸了，快跑啊！这是哪儿？是吧？刚求来的。呸！你要谋财害命吗？这什么鬼东西啊！没见过你这么精神的死鬼，看来是死不了了。我的豪宅呢？仆人呢？最重要的是，我的胸呢？怎么缩水成了2颗豆子？老天爷，你玩我呢？我这是借尸还魂，还是从亿万富婆穿成了乞丐丫头？总之，我的好日子彻底没了。你有手有脚，力气还那么大，干嘛赖着我？我不管，刚才在坑里你都摸我了，冥界都被你毁了，你得负责。我那是找值钱的。算了，男子汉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我娶你还不行吗？我妈说嫁人要慎重，你现在还没到法定结婚年龄，不对，我得考察你一段时间。小屁孩，我饿了，快弄吃的来。你才小屁孩，你全家都小屁孩。重新认识一下，姑奶奶，我叫唐诗，你叫什么？那你既然叫唐诗，那我就叫宋慈。这臭小子说去找吃的，怎么到现在还没回来？该不会被那些野狗或者……趁热吃，快！你哪来的钱？这种年头，你该不会是去……要你管，给你吃就吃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你被车撞了，你不要命了？没事儿，是大户人家的马车，人家赔了点钱，够咱吃2顿好的。我命大，算命的说我可以活到80岁呢。快吃，耗子不疼。宋慈，你给我清醒点儿，抗生素、破伤风，老天爷，我上哪儿去给你弄这些东西？大夫，救命啊！大夫，求求你开开门！你疯了！把那些钱全给了那个赤脚大夫，他那是坑你呢！那些钱能买多少粮食啊？
粮食重要还是命重要？你刚才差点就死了，你知道吗？诗诗，放心吧，我命硬，死不了的。我刚才找到了一份上工的活，以后我再也不让你挨饿了。快点儿，没吃饭吗？这些茶要是失了火，踢了你的皮！昨天撞他的那家人，竟是城里最有钱的沈家。虽然只是个打杂的苦差事，但对宋慈来说，这已是天大的恩赐。他白天上工，晚上我就给他补英语。不得不说，这小子学习能力真的强。没过2个月，他都能用英语跟我对话了。很快机会就来了。I asked for the lemon tea, not this. Where is the lemon? 姑爷，小的不明白，您是说这茶太烫了吗？姑爷，是要加了柠檬的红茶，快去后厨拿。Good morning, sir. I'm sorry for the misunderstanding. He will be back soon with your lemon tea. 大姑爷还教了狗蛋很多英国绅士的礼仪，狗蛋的气质也上升了不少。You're a genius, boy. 从今天起，你就跟着我。我给你取个英文名，叫 Gary。Thank you, sir. 诗诗，姑爷给我取了英文名叫 Gary， 好听吗 ？Gary， 沈木林也叫这个，真不愧是那个年代烂大街的名字。诗诗，你之前说要考察我，那得考察多久？再等等，等你变成一个顶天立地男人的时候再说。亿万富婆的梦碎了，但我得带着她活下去。乱世快来了，我得攒钱，保命要紧。诗诗，这床好像越来越挤了。谁让你长这么快，跟雨后春笋似的。再长下去，咱们得换大房子了。我会努力挣钱，给你换全城最大的房子。3年前的小乞丐，现在长得好生俊俏，这颜值要是放到现代，绝对是顶流爱豆。唐诗丫头，你这眼光真毒！当初乱葬岗捡回来的小乞丐，现在出落的比画里的人还俊。可不是，这还没成亲呢，咱们这一代的小姑娘都快把眼珠子粘他身上了。那他也是我家的，嫂子们，菜放下，人可不准看太久啊！愿迎着风水浪，花灯正初上。宋瞿，笑一个。别动，看镜头，3、2、1。大姑爷和好端端的，为什么要见我？大姑爷和大小姐要回英国定居了，他找我谈了几次，想带我走，说那里更安全，能让我读大学。那你呢？你怎么说的？我拒绝了。诗诗，你在哪里，我就在哪里。怎么是这里？大姑头说这叫古堡，在英国有200多年历史了，是当地最梦幻的婚礼圣地。我也在这里结的婚。诗诗，你说什么？你说你也在这里结的婚？诗诗，这可是大姑头在英国的老家，你连城门都没出过几次，在哪儿结的婚？我的意思是，我梦里结过婚，就在那座城堡，那梦真实的就像发生过一样。你也想在那里结婚吗？这可是在英国，离我们很远很远，要坐很久的船。哎呀，我就瞎说的，你还当真了？ Gary， 你先去院子里帮管家清点一下行李，我和夫人有些话想单独和这位姑娘谈谈。姑娘 ，Gary 是个难得的人才，我想带他回英国深造，但他为了你，已经拒绝我3次了。他在英国能读最好的学校，过上流社会的生活。你若真为他好，就不该让他继续在这底层打转。宋慈能跟着大姑父是他的福分，但我离不开他，他也离不开我。大姑爷、大小姐，你们带走宋慈时，能不能顺带带走我？带上你，我们沈家不需要多余的累赘。我不是累赘，
我会英语，能直接帮姑爷处理文书。我手脚利索，能干重活。我话少，不多事，甚至可以不要工钱，只要能跟着他。我会考虑的，你先出去吧。别担心，不管他们说了什么，我都不会把你丢下的。走，咱们回家。你干什么？放手！秀珠，是秀珠没错了。我的女儿啊，你让妈妈长得好得好苦。大妈，你谁啊？离我远点儿。我是你亲生母亲啊，秀珠，你看看妈妈，你不记得妈妈了吗？大妈，饭可以乱吃，亲不能乱认。我叫唐诗，打死人坑里爬出来的，哪来的豪门妈？快去请老爷和沈先生过来，我的秀珠回来了。几年前，就在你10岁那年，绑匪把你从学堂门口带走，薛家为了赎你，几乎倾家荡产，可那些畜生拿了却没放人。这几年，我日日夜夜都在佛前跪经，总算把你盼回来了。薛秀珠，原来这具身体的主人叫薛秀珠，难怪我在乱葬岗醒来时，这身体虚弱的几乎断气。真正的薛秀珠，恐怕在那晚就已经死在那些绑匪手里了。孩子，你手臂上的红痣错不了，你就是我们薛家的嫡女。我最后说一遍，我不认识你们，也没见过你们所谓的薛家。我叫唐诗，是宋慈在乱葬岗捡回来的乞丐，不是什么秀珠。秀珠，你是不是在怪妈妈？怪妈妈没能早点救你回来。你流落在外这些年，一定受了数不清的苦，心都变硬了。不是心硬，是压根没这回事。别再秀珠秀珠的叫了，听着怪阴森的。表姐，孩子受了惊吓，记忆模糊也是常有的。既然人找回来了，往后慢慢教就是了。这可是天大的喜事。是啊，总算苦尽甘来。表姐，秀珠如今回来了，薛家在那边的生意也能安心些。你们自说自话倒是挺热闹，问过我这个当事人的意见吗？我说了，我不回薛家。由不得你不回，你是薛家的血脉，怎能继续跟那个乞丐混在一起？简直丢尽了家族的脸！谁也别想动他！这位小兄弟，听沈家管事说，是你把秀珠从乱葬岗捡回来的。我捡到的是诗诗，她不是什么秀珠。救命之恩，薛家自会重谢。等秀珠回了家，我定会让人送厚礼登门。现在，秀珠，跟妈妈上车。薛阿姨，您这谢礼我受不起，这女儿的名分我也没兴趣。您这一口一个带走，有没有问过我愿不愿意？秀珠，我是你亲生母亲，不跟妈妈回去，难道你要在这种破地方跟这个小乞丐混在一起？我重申最后一遍，我不认识你，对所谓的薛家也没有半点记忆。既然是陌生人，我就没有理由跟你走。你这孩子是被灌了什么迷魂汤？沈妹妹，你瞧瞧，这孩子流落在外，性子都变野了，连亲妈都不认了。既然妹妹死活不肯认亲，我倒是想到了另一种更有趣的可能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这个所谓的救命恩人宋慈，其实就是当年的绑匪之一？他故意把妹妹藏在身边，给她洗脑，让她忘掉过去，好让她这辈子都离不开他。否则，一个正常怎么会连家都不要？小子，想跟薛家玩，你还嫩了点儿。你这是含血喷人！你要往人身上泼脏水，也得先过过脑子。薛先生，说话要讲证据。3年前我第一次在死人堆里见到诗诗时，我也才10几岁。一个流浪孩，如何能跨越半个省城绑架薛家小姐？更何况，诗诗刚才亲口说了不认识你们，你们这样步步紧逼，只会让她害怕。能不能给点时间，让她自己消化一下？别过来，我不认识你们。宋慈，我们走吧，我怕。表姐 ，Gary， 这孩子的人品我是看在眼里的。这3年他要是真想图财，早就拿着人去薛家领赏了，何必等到现在？没错，我看这孩子确实受尽不轻，记忆还没恢复。若真是强行带走，万一再逼出个好歹来，可就得不偿失了。好，既然沈妹妹都这么说了，秀珠，妈妈今天先让你回去，但你得记着，薛家的门永远为你开着。诗诗，别怕，
只要有我在，谁也带不走你。虽然薛家暂时放过了我，但我知道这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。在这乱世里，财富是保命符，也是催命鬼。这种感觉又来了，像是有只无形的手在撕扯我们的线。乱世将至，薛家步步紧逼，我总觉得这种安稳日子怕是要到头了。狗蛋，贝贝，好，上来。诗诗，你别担心，不管是薛家还是沈家，只要我不放手，谁也带不走你。我会拼命干活，我会养你一辈子。其实我刚才一直在想，听说薛家在省城家大业大，那是真正的破天富贵。如果你回去了，就是锦衣玉食的大小姐，跟着我只能在这破砖房里受穷。你会不会其实更想回去？想什么呢？当初在草棚子里，是谁说男子汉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说要对我负责的？现在想半途而退，把姑奶奶我推给那群陌生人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怕委屈了你。宋慈，你给我听好了，这辈子我赖定你了。你放心，以后咱们肯定会有大钱的。到时候你必须在英国那个巴洛克古堡里给我整一场最梦幻的婚礼。然后啊，我还要给你生一堆儿女，围着你叫爸爸。就这样定了，不许反悔。这家伙还是跟3年前一样，哪怕在外面学得再像个绅士，骨子里还是那个纯洁的不像话的狗蛋。热乎的烤红薯嘞，不甜不要钱。这世道，开车的不看人，咱这走道的命比纸薄啊。宋慈，这路上的热闹，倒叫我想起在古堡里做的那场大梦了。梦里也有卖红薯的。梦里没这些烟火气，只有冷冰冰的钻石和裙摆。还是这儿好，虽然穷了点儿，但你是活生生。这曲子听着人心慌，像是有什么大事要发生。别瞎想，大姑爷说过，关外虽然乱，但这城里有沈家，总归能护咱们一阵子。你这衣服今早刚洗的，都怪那开车的人没素质。见不到你身上就行，衣服脏了再洗。你要是被弄了一身泥，晚上又要闹脾气不吃饭。背着他心爱的女孩，踏着夕阳回家，这一幕像极了电影里的定格画面。如果能一直这样走下去，该多好。秀珠，你瞧瞧这地方，是人住的吗？你可是薛家的金枝玉叶，整天守着这个穷小子，连口像样的燕窝都喝不上。薛太太，我说过很多次了，我不叫秀珠，这里就是我的家。你这孩子怎么油盐不进？跟我回家，你想要什么没有？我想要清静，你能给吗？慢走，不送。Gary 的事情好办，但那个姑娘，她现在成了薛家的心头肉，薛家归那个老狐狸盯着呢。咱们沈家没必要为了个丫头跟薛家撕破脸。是，明白。带走她的事，小的这就去回绝了。沈家靠不住了，实在不行，我就带着宋慈逃到乡下去，种地也好，织布也罢，只要能躲过这该死的乱世，躲过这群吸血的豺狼。这个点早该下工了，宋慈怎么还没回来？难道……小姐，家里人想你了，请吧。我不认识你们，救命！放开我！你们这是绑架！二小姐，到家了就别折腾了，免得大家脸上都不好看。阿爹，您瞧，人给找回来了，这确实是咱们家的秀珠。找回来就关着，别再出去给薛家丢人现眼。你是薛秀珠的爸爸，为什么不说话？
回房间待着。你若是听话，薛家还能容你。宋慈呢？你们把阿黄打死了，你们还会对他做什么？那个穷小子，你还是先担心你自己吧。秀珠，别怪妈妈心狠，薛家的女儿生来就是为了家族富贵的。开门，放我出去！薛太太，你这是非法拘禁！二小姐，你已经3天没吃东西了，多少喝点吧，回头老爷太太怪罪下来，奴婢担待不起。拿走，除了水，我什么都不吃。秀珠，你这又是何必？拿自己的身子骨跟家里斗，你觉得谁会心疼？我叫唐诗，既然你们非要留一具尸体在家里，那我就成全你们。你听好了，薛家的女人生来就是为了嫁给权贵的，大房的女儿已经攀上了署长，二房的未来全在你身上。那个乱葬岗出来的穷小子算什么东西，也敢肖想薛家的千金？疯了，真是疯了！我看你能撑到几时？低血糖，这副身体果然娇贵。宋慈，你千万别冲动，千万别来找我。玩够了吗？绝食。在薛家，死人也有死人的用法。你想用死来威胁我，是不是太天真了点儿？秀珠，你听好了，你生在薛家，生是薛家的小姐，死也是薛家的鬼。这泼天的富贵，你受得住要受，受不住也得给姑受着。别给脸不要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我不是薛秀珠，我是唐诗。你们这是非法拘禁，这是犯法的，我要去报警。法？在这县城，薛家就是法。出身从来由不得你选，你在这儿跟我叫板，就不担心那个叫宋慈的穷小子吗？你把他怎么了？宋慈是沈家大姑爷的人，你敢动他？沈家？沈家已经举家搬去英国了。至于那个穷小子，我早已报警把他送进局子里去了。罪名嘛，就是非法拘禁。你撒谎！明明是你们绑架了我。证据呢？你失踪几年，如今在他住处被寻回，他百口莫辩。在牢里，我有的是法子让他生不如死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安安登登待在家里，我明天就撤案放他出来。否则，我就让他把那牢底坐穿，死在里面都没人收尸。我吃，我听话。这才乖。秀珠，别忘了，他的命现在攥在你手里。这就对了，秀珠，你是明白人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不仅那个穷小子能平安，你自己也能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我吃饱了，我要看书，古今中外的都要，只要是能打发时间的，统统给我拿来。好，看书好，总比天天想着往外跑强。去，把那些女德女训还有洋人的诗集都搬过去，只要他安分守己，什么都由着他。看书不过是障眼法，也要弄清楚现在的局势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要通过这些书保持清醒。只要我还没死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出来。既然出身由不得我选，那我就选在这牢笼里先扎稳脚跟。那丫头开始吃饭了，也老实了不少。你这当哥哥的多去瞧瞧，也别总由着她使性子。放心吧，阿爹，妹妹回了家，我这做哥哥的自然要好好疼爱她。秀珠，我的好妹妹，没了那个穷小子的保护，这几晚睡得可还安稳？好妹妹，别这副表情看着哥哥。这几年在那穷小子身边，想必已经学了不少勾人的本事吧？秀珠，你为什么要回来？你就应该死在外面，真丢人现眼。这就是薛家，这就是亲哥哥。你这人，你饶我！松口！给脸不要脸的东西，你给老子等着，早晚有你求饶的时候。薛秀珠以前到底过着什么样的生活？刚才薛云海那个眼神，分明不是第一次。这薛家根本就是个吃人不吐骨头的魔窟。二小姐，大少爷昨儿个是喝多了，您多担待，这是太太让送来的。滚！
告诉薛星云，这笔账我迟早要他连本带利还回来。沈妹妹，你看这孩子回家后总说不习惯，这不人都瘦了一大圈。表姐说的是，孩子流落在外那么久，刚回来难免心惊。这孩子确实清瘦了不少，表姐，你可得好好给他补一补。薛家的金枝玉叶，要是叫旁人瞧见了，还以为受了什么委屈呢。乔妹妹说的，哪能呢？我疼她还来不及。秀珠，你要听你妈妈的话，有什么缺的短的，托人告诉沈家一声。我那个大姑爷可还惦记着你和 Gary 呢。谢谢大小姐。沈家虽然势大，但手伸不到薛家的内宅，你给我老实点，别动什么歪心思。太好了，宋慈，你还活着，只要你还活着，这不是家，这是一个包着糖衣的屠宰场。我1分钟都不能再待下去了。薛秀珠是死在这个家里的，我唐诗绝不会步她的后尘。薛家，咱们慢慢玩。你听说了吗？大房那边昨儿个又给亲家署长送礼去了。那大房小姐现在可是署长夫人，风光的紧。可不是，咱们这二房太太眼睛都红了。这不把二小姐找回来，就是为了压大房一头。压一头？薛家这泼天富贵，哪一两银子不是靠把女儿往权贵怀里送换来的？我听管家说，二爷已经想中了省里的那位军阀，要送二小姐去当侧室呢。妻妾，货物，薛家。你们果然把人血馒头吃到了骨子里，大房和二房斗得你死我活，而我不过是二房手里最后的一张筹码。二小姐，太太交代的燕窝您得趁热喝。太太说了，过2日要带您见贵客，脸色得红润些。贵客是哪座金山还是哪位阎王？手滑了，再帮我准备一份。3个星期了，每一秒都像是1年那么长。沈家救了他，可他到底在哪儿？沈家大小姐的那张纸条已经快被我摸烂了。宋曲，这是2楼，你疯了，快进来，小心摔了。诗诗，你瘦了。薛家这种豪门大宅，难道顿顿给你喝稀汤寡水？你懂什么？薛家山珍海味堆成山，可离了你，再好的东西吃进嘴里也没味儿。那个薛云海，他有没有欺负你？我看你这屋里的窗户都封了铁条，他们当真是把你当犯人关。先别说我，你是怎么出来的？我听说薛家贵把你关进了局子。沈家的人是沈家大小姐求了大姑爷多方走动才把我捞出来的。薛家怕得罪沈家带路的人，只能放人。诗诗，我在这大树上蹲了2个晚上了，总算等到了你无里灯息。宋慈，你既然出来了，为什么不跑？跑得远远的，薛家找不到你就安全了。我说过，你在哪里我就在哪里，没有你，我宋慈这条命在哪儿都一样。他们在里面是不是动真格的了？薛家贵想让我死在里头，罪名都编好了，说我拐带幼女。好在沈家大小姐还没走，大姑爷亲自出面去局子里要人。薛家虽然狠，但现在还没胆子为了我这个小喽啰和沈家彻底撕破片，这才把我放了。阿黄怎么样了？那天我眼睁睁看着那帮畜生拿棍子砸他。我从局子里出来的第一件事就是跑回家，阿黄就躺在门口，身上被那些打手用铁棍戳了个大大的血窟窿。他等了我好几天，我给他洗伤口的时候他动都不动，就那样把头埋在我怀里一直哭。薛家这帮丧心病狂的畜生，总有一天我让他们血债血偿。后天的船，大姑爷下午又找了我一次，把护照和船票都摆在桌上了，只要我点头，立刻就能脱离这片苦海。诗诗，你别劝我，我说过，你在哪里我就在哪里。
就算薛家是龙潭虎院，就算我要在这儿烂掉，我也绝不可能丢下你一个人离开。宋慈，沈家大姑爷那边已经指望不上了，薛家盯着我太紧，大姑爷没法冒着得罪军阀的风险带我走。我知道，沈家不带你，我带你。听好了，咱们执行计划 B， 后天趁着大姑头登船，全城视线都在码头的时候，我来接你，咱们偷偷逃出去，再也不回来了。好，再也不回来了。咱们家里床边靠里那面墙有块稍微松动的砖，你回去后把砖抠开，里面有我这几年存下的所有钱，你把钱全部带上，带着阿黄，除了你们，其他的都不要了。诗诗，你不在的这些日子，我一个人睡在那张床上，总觉得那床板前所未有的个人，硌得我心慌，怎么都睡不着。我也一样，闭上眼，满脑子都是咱们那个四处漏风的小院子。你经常低血糖，我不在你身边，没人照顾你，这些糖你先备着，要是觉得头晕了，赶紧吃一颗。你这傻子，在牢里受了那么多罪，心里竟然还惦记着这些。他是我穿越到这个荒唐世界里唯一想依靠也唯一能依靠的人。薛家纵有金山银山，也不及他递给我的一颗糖。这个傻子，大白天的也敢爬这么高，万一被那些打手瞧见。等我。月欲从云，花欲和风。诗诗，今晚上的夜空很美，我坐在这树上看着月亮，就觉得它像你的眼睛，我想你了，比昨天更像。沈家大姑爷教了我很多绅士礼仪，但我总觉得那些都没用。我只知道未经允许擅自特别的喜欢你，真的不好意思了，但我改不了。在哪儿学的这些酸词儿 ，Gary 神，你可真是学坏了。今天的天气很阴沉，看起来要下雨了，但我的一方天空并不暗，因为有东西代替了太阳。诗诗，你就是我的太阳。这个昔日的小乞丐，如今竟把所有的文学素养都用在写情书上了。宋慈，你知不知道，在这冰冷的薛家，你也是我唯一的暖。后天码头见，不见不散。妈，沈家大姑爷他们明儿个就要启程回英国了，我想着总归两家有亲，明天我也该穿的体面些去送送，免得旁人说咱们薛家丢了礼数。哎呦，我的乖女儿，你总算想通了，就该这样大大方方的。可我屋里那些衣裳都旧了，我想去百货大楼添两身实性的。妈，您陪我去挑挑。买衣裳，正好，我今天闲着，也陪妹妹去长长眼。哥哥也要去，那真是太好了，就怕耽误了哥哥的正事。妹妹今天心情不错啊，希望待会儿挑衣裳的时候也能这么高兴。挑完衣裳，咱们再去吃个西餐。秀珠，你爸说了，只要你懂事，过阵子就带你去见省城那位张参谋。见军阀？你们做梦去吧！明天这时候，我已经在通往大洋彼岸的船上了。薛太太，你真的不知道你儿子是什么货色吗？你当然知道，但在你眼里，薛云海是二房的命根子，是未来的依仗，而我不过是你们换取权势的筹码。你们在乎过薛秀珠的死活吗？妈，咱们快进去吧，听说3楼新到了不少法式的羊群呢。
妈，您看这件鹅黄色的，是不是特别衬我的肤色？还有那件镂空蕾丝的，明儿个送大姑爷上船，穿这身准没错。好，好，好，只要你喜欢，全都包起来。哎呦，这人老了真是不中用，才走这么几步路就腿疼。妈，那您先歇会儿，我看中那几件衣裳，得试一试尺寸。您在这等我，我一会儿就出来。就是现在，送去，等我。好妹妹，这件新衣裳试的可还满意？放手！轩辕海，你疯了！疯了？我的好妹妹，我看是你疯了。你以为躲在试衣房里玩消失，薛家的人就是傻子吗？越狱从云，花遇和风，你们这对野鸳鸯戏演的挺深啊。你以为瞒得过阿爹，瞒得过我吗？你既然早就知道，为什么到现在才动手？因为看你演戏很有趣。不过薛家的家法你大概是忘了，从太爷爷那一辈开始，私奔的女子只有一个下场，捆了四肢直接沉塘。怎么想试一试那池塘里的水冷不冷？妹妹，你几年前能从这家里逃出去一回，那是你命大。你真以为能逃第二次？带走，回宅子，让阿爹亲自领教领教你的骨气。你们这群畜生！你们全是头！放开我！走快点儿！这是什么？打开，给二小姐见见老朋友。你动一下，你舔舔我呀！你不是最爱吃我藏的骨头了吗？瞧瞧，这就是不听话的下场。妹妹，畜生尚且如此，那个穷小子的命可比这狗值钱不了多少。宋慈呢？你们把他怎么样了？说，宋琪在哪儿？好妹妹，别这么大声。记住，害死这畜生的是你，让那个穷小子身陷囹圄的也是你，都是因为你的不听话，他们才要替你受过，对不对？我听话，哥哥，我以后一定听你的话，我当最乖巧的妹妹。你们让我嫁谁我就嫁谁，求你放过宋慈。沈家大姑爷拿他当亲儿子看的，你看在沈家的面子上放他走，他会跟着船去英国，他这辈子都不会再回来了，求求你。既然妹妹这么懂事，那哥哥就给你这个机会。明天你去见他最后一面，亲口告诉他，让他滚得离你远远的。薛家的女人不是他这种阴沟里的老死能惦记的，明白了吗？既然妹妹已经想通了，我这做哥哥的也不是不近人情。明天我准你去见他最后一面。你会这么好心？大姑爷后天的船，我这可是给你们留了道别的时间，别浪费了哥哥的一番苦心。你应该知道怎么说，如果那个穷小子还存着哪怕一点点带你走的念头，他就永远见不到大洋彼岸的太阳。你应该明白，在这个世道，让一两个流民在这个地球上消失，比捏死一只蚂蚁还简单。宋晴，你这傻子，如果你不走，薛云还真的会杀了你。我不能赌，也赌不起，我必须亲手一刀一刀割断你所有的念想。阿黄就是前车之鉴，在这乱世里，弱者根本没有谈情说爱的权利。坐上那艘船，去英国活下去，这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了。
薛家，你们觉得能靠出卖女儿换来一辈子的破天富贵吗？等乱世一来，那些你们巴结的权贵，你们引以为傲的家产，全都会化成飞灰。我会在未来看着你们一个个下地狱。明天我会亲手送你走，从此天涯海角，只要你活着。妹妹，码头前后几条街全是我的人，只要你敢耍一个心眼，或是露出半分想跟他逃的苗头，这颗子弹会瞬间钻进那穷小子的脑袋，他的下场不用多说了吧？我知道该怎么做，收起你的枪。诗诗，你终于来了，我还以为你被他们关着出不来，我正打算什么？既然约好了，我肯定会到。大姑爷和大小姐刚才已经上船了，诗诗，你看这一张是你的，咱们这就走，上船了就安全了，他们再也抓不到咱们了。宋渠，这包袱里是我的全部家当，还有给大姑爷的一点心意。我累了，你帮我背着。好，我背，以后不管有多少东西都由我来背，你只管走在我前头。对不起，宋慈，这包袱里只有你的活路，而我的路，在那黑洞洞的枪口下已经断了。诗诗，怎么走得这么慢？快点啊！听见汽笛声了吗？船马上就要开了。每走一步，都在缩短我这一生的长度。我多想这浮桥长到没有尽头，多想时光能在这一刻永远静止。宋渠，你听好了，记不记得我之前跟你说过，马上乱世就要来了？诗诗，这种时候提这个干什么？往后的整整10年都不要回国，不管听到什么消息，都死死的待在英国，明白了吗？诗诗，这些话等上船了再说也不迟。咱们现在等不及了，10年后回国一定要去沿海经商，做进出口贸易，那是你的第一桶金。还有在2000年到2010年间，哪怕砸锅卖铁也要做房地产生意，但在2018年必须全部清仓，记住了吗？诗诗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说这些奇怪的话做什么？咱们不是说好了要在外面成亲生子的吗？瞧把你吓的，我这不是怕上船了人多眼杂，没机会教你赚钱的法子吗？你且记准了，这可是咱们以后在英国发家致富的捷径。把船票给我吧，你先走，大姑爷这会儿肯定在舱门口盯着呢，我不能跟你一起出现，否则以他的脾气，要是看见你带个黑户上船，肯定会把你我也一起轰下去。也是，大姑家最重规矩。那你等我进去找好房间，在大姑家看不见的地方接应你。好，你走在前面，我过1分钟再上去。宋慈，别回头，往前走。诗诗，船鸣笛了，只剩最后几分钟了，要不我们还是一起上船吧？大姑爷这会儿应该已经进仓房休息了，不会撞见的。你赶紧走，别在这啰里啰嗦的。我们2个一起目标太大，万一被沈家别的管事看见去告密，咱们谁都走不了。隔远点，听见没有？快点儿！那个背包袱的小伙子赶紧进去，后面那个姑娘到底上不上？不上就起宝了。诗诗，快点儿，过来啊！她站在光里，那么好看，那么鲜活。我突然意识到，如果这个世界上没有了宋慈，我也活不下去了。赌一把，哪怕是死，也要死在有他的地方。诗诗，手给我，快点！贱人，你有种一辈子死在外面！要是让我抓到，我一定把你碎尸万段！诗诗，你吓死我了！为什么不早点过来？为什么要用跑的？狗蛋，我赢了。是薛家的人对吗？刚才开枪的是薛云海。诗诗，你早就知道他们在那儿守株待兔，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告诉你，你还会走吗？你会为了我
把命丢在那个烂泥潭里。狗蛋儿，贝贝，我腿发软，走不动了。好，背一辈子都行。上来，咱们去船舱休息。狗蛋，你听好，接下来的话你要记一辈子。你说，哪怕你说明天太阳从西边出来，我也信。我其实不是薛秀珠，我叫唐诗，我来自64年后的未来。诗诗，你是不是刚才跑太快，把脑子跑糊涂了？说什么傻话呢？我的出生日期是2002年10月28日，地点在江城的医院。狗蛋，你一定要活下去，你要活到我出生，活到我长大。44年后，我们还会再相遇的，记住了吗？诗诗，你别吓我，这种玩笑一点都不好笑。天哪，血，全是血！这姑娘中枪了，快救人！诗诗，怎么会这样？你为什么不说话？还是被发现了，好痛！子弹钻进骨头里的感觉，原来是这样。不能说，宋慈，我不能告诉你我快死了。我要撑住，我要看着这艘船开得远一点，再远一点。薛家人追不上了，哪怕我现在闭眼，你也安全了。宋慈，一定要活下去，活到那个和平的未来。医生在哪儿？求求你们救救他！宋慈，别哭，子弹打在身上，原来不怎么疼，只是有点冷。你一定要往前跑，别回头。诗诗，别闭眼，你听见了吗？我们上船了，我们去英国，我们去那个古堡办婚礼，求求你，别丢下我。宋慈，我也想回家，回那个有你、有阿黄、有包子香气的家。你还喘气儿呢？那是我们第一次见面，你那么小，那么瘦，却成了我黑暗里唯一的火。肉包子给诗诗吃，不疼。宋慈，你个傻子，谁要吃包子？我要你活下去啊！哭啥？算命的说我能活到80呢。诗诗，等我有钱了，天天让你吃肉。好嘞，这一瞬抓得真绝。甜吗？狗蛋儿，活下去，活到我出生的那天。不，唐诗，你还没看我穿西装的样子，你还没去城堡。诗诗，你不带我回家了吗？我求你，求求你睁开眼看看我。你不是想去英国看那个大古堡吗？我带你去，我以后赚很多很多钱，给你买大钻戒。是眼泪吗？好烫！原来人临死前也是有知觉的。宋慈，别哭，我一点也不疼。诗诗，这是你梦想中的婚礼，开心吗？当然开心。诗诗，诗诗，大姑爷说我干得好，还给我取了个英文名叫 Gary。 Gary， 那我也这么叫你。Gary， 沈木林的英文名也叫 Gary。 宋慈，是你吗？宋渠，他履行了承诺，他真的跨越了半个多世纪的荒芜，在这世界的尽头来找我了。Gary， 诗诗，你说话了，你再说一遍，我求求你，只要你活下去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可是我却认不出他来，我怎么能那么蠢，把他当成一个陌生人？张管家，快来人啊！夫人醒了。夫人，您别乱动，医生马上就到。宋慈，宋慈呢？那艘船开到哪儿了？快救他！夫人，您是不是摔糊涂了？这儿哪有船啊？沈先生已经走了3天了，这庄园里只有您了。回来了，
我真的穿回来了，我把他一个人丢在那个乱世了。夫人，您的腿流血了，求您坐下等医生吧。滚开！别挡着我！他的书房在哪儿？他那些从来不让我碰的东西在哪？夫人，沈先生生前交代过，除了您，谁也不准进这间屋子。他还说，您迟早会想进去的。宋慈 ，Gary， 你一定留了什么，对不对？你等了我61年，不可能什么都不告诉我。沈木林，你个骗子！你明明知道我是谁，你为什么不认我？是，当你看到这封信时，我已经不在了。你回来，你跟我说话啊！你为什么不告诉我真相？诗，看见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应该已经不在了，请原谅我的自私，用这样一种合约婚姻的方式，强行留你在身边几天。傻瓜，你怎么会是自私？你为什么要瞒着我？64年前，当你浑身冰冷的死在我怀里的时候，我的心其实也跟着你一起死了。那之后的每一天，我都在自杀的边缘徘徊。我甚至怀疑过，你临终前说的那些关于未来的话，是不是为了让我活下去而故意编造的谎言？可是我还是选择了相信，因为只有相信我们还会再相遇，我在这乱世和孤独里才有活下去的意义。小时候不理解老人晒太阳为什么一坐就是半天，长大了才明白，目之所及皆是回忆，心之所想皆是过往，眼之所看皆是遗憾。我一个人在那座你提到的江城守了你整整44年，我看着你诞生，看着你学会走路，我无数次想冲过去抱抱你，却又怕吓坏了年幼的你。你看，我已经80岁了，医生说我的心脏已经到了极限。诗，原谅我，我可能再也不能守着你了。这辈子最大的遗憾，就是没能在最好的年纪娶你，所以原谅我已经变成了一个干枯无趣的老头，仍然想要你当我的妻子。因为你是我16岁时的欢喜，也是我80岁时的最爱。我只想把这世上所有的好运都加注在你一个人身上。诗，我们要来生再见了，下辈子希望我们能出生在同一个时代，换我去追你。宋慈，你回来！你看看我！你连这些都留着？诗怕苦，别给他留着，等我赚了钱，买更甜的给他。宋菊，这糖一点都不甜了，它好苦啊！什么商业奇才？沈木林，你根本就是个疯子！你拿这60年的孤独，就为了给我圆一个随口胡诌的富贵梦！你那天拉扯领口，不是紧张，你是心疼，对不对？诗，我不疼。守着你长大的那些年，是我这辈子最甜的时候。Gary， 宋慈，狗蛋！你等了我60年，下辈子换我在那个死人堆里第一个伸手拉你。君生我未生，我生君已老，恨不生同时，日日与君好。诗，